小院提前入冬了，我们过来感受一下。今天把炕烧一烧，因为这个屋里有点潮，天气也凉了，山里面。小院目前依然是没水没电的状态，除了白天偶尔过来喂一喂小猫，晚上并不适合居住下来。不过有小洞的地方，再简单的条件也能过得温馨富足。这个炕有可能是潮的。咪咪，过来，过来呀！走。搂过来了。这么乖呀2个月的流浪生活并没有让小猫咪变得凶残野性，相反，它很愿意亲近人，很快便能上手撸了。可以摸肚肚了呀，已经很友好了。现在给它驱虫吧。先内驱吧，它流浪2、3个月，它吃的活食多，得内驱一下。给你起个什么名字呀？据说是个小母猫。小母猫，那就叫蛋黄不合适了。叫秋香。秋香挺好听的。让大家给起个名字吧。来吧，大郎吃药了。行了。表现不错。哎呀，给它摸了。这个季节菜园是吃不完的菜，不过肉嘛需要提前冻上，放保温箱，拿到小院也能吃上几天。小东提前卤了点牛肉，这样到小院就能用比较简单的步骤吃到比较硬的菜了。你们说气人不？我尝一尝。妈呀，我都不舍得炒着吃了。你尝一个。炒着也是进肚子。这么硬的菜适合喝一口。刺儿很硬，不像是将就的。艰苦的条件下就得吃的丰盛一点。看热没热？热了。如何？甜的。这才叫西红柿呢。有一块这个。怎么也没有想到洪水之后咱还能在炕上做着吃的饭。没准还能一直吃下去呢。有这个可能性。尝一块，有点韧是啥吧？有茶味。小院发现没，时间特别多，特别长。特别是没电的时候。我2点半都睡觉了。没睡那么早，没醒那么早吧？怪不得以前人是秉烛
夜读。一旦来了电，他就开始刷抖音，就开始玩游戏了，没有时间。